大家好，今天是12月1号。昨天呢，这个市场啊，这个一片混乱，对吧？掉的是非常的猛烈。然后呢，很多人呢就是枪毙是吧？这个外汇呀、比特币呀、纳斯达克指数啊，这个那个增长型的股那个指数，全部是啊，今天是昨天市场关门之前，一直到今天上午强烈的反弹。我今天关注的这个两个股票啊，一个是 PROG， 一个是 NRNXT。 为什么今天关注这两个股票呢？因为昨天啊，在市场那个一片混乱的时候呢，这个股这两个股票啊，这两个股票呢就猛涨，对吧？在这地方从三块呢，昨天早上三块就涨到3.6块，然后呢就 一路掉下来，就 pump and dump， 大家都知道，像华尔街玩的都是这个玩意儿。我们就你看这个叫强装，对吧？一个强柱子要拉住头，然后呢一个强柱子就掉下来，对吧？这是在市场昨天非常恶劣的情况下，对吧？它被逼空了反而涨。那今天呢，所有的股票都在涨的时候，对吧？它呢还在掉。你看现在从最近比方两个礼拜的6.2块，现在掉了3块，对吧？这是一个。另一个呢，我给你这个看过来，就是说刚才讲了个 N 这个股票呢，昨天呢早上你看从7块一下子逼空到将近10块，30%，然后呢30%掉就全掉了，现在掉到6.7块。我们来看看这个日图啊，这个股票呢，你看以前的时候从5块一下就涨到14块，对吧？然后呢掉到6块，然后呢昨天从6块蹦蹦蹦蹦涨到10块，然后现在掉到6.67块。所以呢今天呢我就盯着这两个股票，现在是就准备进去了啊。今天呢就是说按理说啊，整个市场呢是反弹，但是呢应该是做空的指数的时候，对吧？因为现在总的趋势呢就是说市场是掉的。你看它这个是这样一个图，这是小时图。再看这个，我为什么看这个图呢？其实是大概看一下这个方向在哪里，对吧？这个到了什么程度了？这个时候，对吧？做空呢是比较好的。今天我就讲到这里，等一下有新的情况再给大家解释啊，再见。